隐着，诸行无常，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镜。觉说表真圣，有人不真肯心正信真，认清真，直觉根源我所应。三月行根，三月行之，我不能。摩尼诸人不是，如来常理亲修得。六般神明神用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尽补根而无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，镜里看行尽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廉得，常独行常独步，达得同游涅盘路，调补神清风自高，渺夹福冈人不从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，平者身长比履合，道者心常无价真，无价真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令，三生四智体中原，八节六通心地应，上士一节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放，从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是云甘露，消融遁入不失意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可表无声实忍力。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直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猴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乡下奔波是雀威，天龙及金身清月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群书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觉成为人汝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不定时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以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难若，沉饮幽睡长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增加，聚集安居时潇洒。觉寂寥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布施生天福，犹如养见摄虚空。势力尽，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琢磨，如尽琉璃含宝月，即能解此如意珠。自利利他终不竭，江月照，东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目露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解虎溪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须是直，如来宝藏心中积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恶法无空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净无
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窥见，般若空兮金刚眼，非当空吹外道心。早晨落却天魔胆，正法雷即法鼓。不辞云溪洒甘露，龙下触踏顿无边。三层五性皆醒悟，雪山拔逆无更复杂。纯入行头我常纳，一性圆通一切性。一法片含一切月，一月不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体劫。一切数计非数计，于无临劫合交涉，不可回不可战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命极知君不可见，取不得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子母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。大师门开无庸涉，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，若非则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，吾早曾经多解修，不是本钱相狂惑。见法状传力中直，明明佛智陶西事。第一家舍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池途，菩提打磨为初祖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重数。真福力望本空，有无具前不空空。20空能圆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七是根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能够除尽光实现，心法双旺性提增。前末法24，众生无果难调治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。坐在心，殃在身。不惜怨数更由人，欲不得招无见念。莫谤如来正法轮。禅谈林无杂树，欲觅深沉狮子座。不招无见念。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弃。狮子儿蒙随后，山水便能大消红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一不解只须真。不是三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他知好理失千里。是者龙泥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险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译成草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曾顿觉虚行，多年枉作工程客。众信邪错知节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经济莫道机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
法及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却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因须还数债。昔逢晚上不能参，并欲医王争得菜。再欲行禅吃见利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患众复无生，早时成佛与今生。狮子猴不畏说，身戳朦胧顽皮打。只知放从菩提，只知犯从大菩提，不见如来堪秘诀。有二比丘换银沙，脱离荧光真罪劫。摩诃大士顿除犹如赫日消霜雪，不知意解脱力。妙用恒沙也无极，世事供养感慈熬。万两黄金亦消得，本身虽苦睡无愁。一句了然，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共同证。我今解持如意珠，信受之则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众空，一切圣贤如见佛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忍，月可热，众不能坏真说。向下真容慢净土，随见螳螂能具测。大象不由兔与兔尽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棒苍苍，为了古今为今节。恭诵弥勒救苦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复非亲。灵宝齐鲁名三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坐在东岩三星地，大正四川黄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悟极土，天下神鬼复安宁。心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去，混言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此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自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甜甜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修天邪人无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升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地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傲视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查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八大金刚来护法。四位菩萨救众生。行
明36元将，500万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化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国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吴王敕令记下身，收服南辕归正中，来往造下真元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黄粱邪魔化为尘，修此劫内